大家好，我是鳄鱼哥。小鳄鱼回来一段时间了，还没给大家见面。今天带大家去喂鳄鱼，和大家一起见个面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鳄鱼的食物，鸡头也有分大鱼小的，这个是属于小一号的。我平常喂香槟鳄的大鳄鱼呢，拿大一号的鸡头的，因为这小鳄鱼比较小，它也是整个淹下去的，所以要一些小的鸡头。好，我们现在过去。小鳄鱼还是很怕人的，不像我们的香槟鳄，养得很大了以后它不怕你。现在我们有什么一点轻动静，它就跑到水里面去了。但我们现在喂养上去，不像以前的香槟鳄，一抛下去它就过来抢。但我们今天一抛下去，可能还在跑到水里面，没人了，它才出来吃。全部跑掉了。我们只要是放在这里以后，它人走了之后它就会出来吃了。扔到水里面它也不抢，你看。这个就是鳄鱼的粪便，它不像猫狗啊猪那样的很臭的，它这个你看变粉末的，不知道以为是泥土啊。那它的消化系统很厉害的，可以把一些东西食物整个吞下去，消化很完全的样，变粉末了。你看这些就是变粉末了。那这个粪便不怎么臭的，它虽然是天天吃，但是不是天天排，它几天才排一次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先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视频我们再见，拜拜。